赞。七旬老人卖鹅违章，交警全部买下，生活都不容易。一位75岁大爷骑电动三轮车进城卖鹅，由于城区骑电动三轮闯入禁区是违法行为，老人违章被交警拦下，交警不但没有罚款，还随即联系交警队食堂，将5只鹅全部买下。经过交警询问得知，这位老人今年75岁，老家是蒋籍的，孩子们都出嫁了，家里就老人一个人。这位老人当时被交警拦下的时候看起来挺害怕的，以为要罚钱，站在那里一句话也不说。交警也是看老人骑电动三轮从40多公里远的蒋籍过来卖鹅的，由于农贸市场不让活禽交易，老人只能将鹅拉回去。交警看大爷挺不容易的呢，跑这么远鹅还没有卖出去，于是就联系了交警大队厨房，告知情况后想让交警队厨房把这些鹅买下来。厨房同时就说让老人把这5只鹅宰杀了，再拉到交警队后厨，不仅帮助了老人，还改善了伙食，给这位善良的交警大哥点赞。